Leo 聊四季，天天荣幸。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葡萄牙人对上亚美尼亚人，这场比赛也是南美洲杯的比赛。好，先来介绍一下蓝方选择的文明是葡萄牙人。葡萄牙人最大的特色是所有的黄金单位呢都是八折优惠的，包括这个僧侣也是哦。那葡萄牙人呢还有帝王时代的港湾大商战哦，可以有无限资源的效果。那在海战部分呢有特殊战舰，那战舰部分呢算是普普通通，不会到很强，但也不会太弱，而且有折扣的效果。所以葡萄牙人在海战哦也算是一个不弱的文明了。而且他的火神枪呢可以让自己的火炮战船跟自己的火炮射得更准。接下来看到亚美尼亚人。亚美尼亚人现在是属于哦天梯上跟赛事中数一数二强的这个海战文明哦。最主要原因是因为他的无炮战舰呢会额外多发一发箭矢哦。那这一发箭矢呢是只有一滴血伤害，但是击杀城塔这个一滴血打住了也是会拿到优势的。而且点下银冠技术之后呢还可以让自己的爆破船哦增加 20% 的爆炸的这个伤害范围哦。所以这个自爆船哦在海战中又是独一无二强的一个东西啊。尤其是在团战哦，团战自爆船也是很常见的一个单位。所以没有意外的话，亚美尼亚人会比较擅长打这个海战哦，以后在赛事中海战是比较常见的一个文明。那他的单位呢是有这个复合弓箭手，可以破甲的弓箭手哦，可以让敌人的装甲呢无视防御哦进行攻击哦，而且他后期呢有这个100血量的剑兵勇士哦可以用。亚美尼亚人呢主要打法呢是还是走这个步兵跟弓箭手路线哦会比较适合，但他的弓箭手呢如果不打保兵复合弓箭手的话，没有拇指环，一般的弩兵来说的话会比较弱一点。主要还是要打步兵跟复合弓箭手会比较适合，但他有一点要注意的是哦，他是没有大冲车，也没有重型投石车的文明哦，甚至连火炮都没有，所以亚美尼亚人的工程哦算是偏弱一点点的。亚美尼亚人呢，他还有一点需要注意的哦，他要注意的东西太多了。他的这个战斗技师呢是很害怕对方落马伤害的啊，因为战斗技师的铠甲是僧侣铠甲。所以如果玩战斗技师的话也要特别注意对方落马伤害值。好，那接下来看一下两边的一个发展。那目前到亚美尼亚人是捕木头，应该是会捕到8到9木，然后赶快按出第一艘渔船，让自己的经济开始变好。那基本上北方群岛跟油墨的一个前期目标都是要让自己先不断漏，然后赶快去挖木头，然后去按出第一艘渔船。所以这个配置呢大家可能要先去记一下，然后怎样自己才不会断肉。那我会比较建议哦，一开局就是去挖个木头，可能两个人或三个人去挖木头，我会下码头。然后下码头，这只下码头的村民呢补完不是补完补完这个码头之后呢就去补这个海滨鱼群呢，他就可以慢慢捞这个肉，所以可以让你前期不会太有断肉的问题。然后加上一开始在吃这些牛嘛，土牛、绵羊、野猪之类的，人到达不断肉之后呢，赶快把这个木头补到稳定的数量，一直去产这个渔船出来。细节的方面大概是这样子。那详细数字每一个文明其实会有点不太一样，大家可能要去练习一下。那如果你能把这个高速捕鱼的配置练出来的话，对于你在打团战啊，或是单跳，胜率都会有明显的增加。好，这边看到葡萄牙人已经点下了封建时代，亚美尼亚人也点下了封建了。两边都是一个直程开局，一个是23P，也是21P。葡萄牙这边升级非常快啊，但是这里葡萄牙却突然不直程了，点下一级伐木。那亚美尼亚这边是直程配置没错，还以为亚美尼亚人这边是要卖石头上去了，结果没有。他不卖石头了。好，现在罗马到岛上稍微绕一下。
好，那这一场比赛啊，开局好像是有送一艘运输船的，所以一开始会赠送一个免费的房子，避免卡人口。好，那这里看到火战船过来，亚美尼亚人的开局方式是决定要打火战船。那像是北方群岛这种，这怎么讲？这种海战图通常是不能放海的嘛，就是海战一定要打赢，如果海战打输，基本上也就输光光了嘛。所以，例如一些海战优势的文明，萨拉森跟拜占庭这种战舰特别强的文明，都可以考虑玩的。比较特别的话，就是选中国，中国这个爆破船的血量增加 50%。所以海战方面不会说到非常弱，至少还是能玩的。结果这个刺头直接被火战船给烧烂，后面两艘火战船直接冲到了后方，烧掉了一艘渔船。葡萄人补下了一个弩炮战舰的升级啊，可以剩下两只弩炮战舰。好，制造船炸了一波，亚美尼亚人这边直接爆炸，剩下残血的战舰了。完蛋！如果战舰修不回来，自己会损失很多。但自爆船又炸了一波，还不错。好，这里战舰回头抓掉这两台偷渡的战舰，渔船全部跑到前方。好，这时候亚美尼亚人补下了一级农田，准备要来转陆地开农。这边转出了一些僧侣，招降战舰相当好用，但是会被烧死。哇，自爆船又炸了一波，哇，真的是一直炸一直爽。但是有三艘残血的战舰往回跑了，尴尬。好，这边有一堆残血的战舰要修，这只村民可能要过劳了。好，这个应该不是台湾啊，台湾没有过劳死，好，所以没这个问题。啊，这是一个梗啊，好，这是一个梗，好，大家不要误会我的意思啊。感觉这个话真的会被延上啊！好 ，OK， 好，这个火战船呢继续修理。葡萄人这边是补下了三 TC 开脑啊，右边的话也是三 TC 开脑。自爆船完了，瞬间落塞，这个看起来就是逃不掉的。哇！这个又一艘战船，不是战船，渔船加上自爆船，好赚！葡萄这一波的自爆攻势相当成功啊，但没有关系哦。亚美尼亚人虽然前期稍微有点劣势，但他后期的自爆船优势非常巨大的。哇，这个 Capture 一直用自爆船，啊，看又没了，一直。送一艘过来炸下炸一下，哇，炸到亚美尼亚这边生活无法自理了。好，这边看到火战船拉个老头，那这边村民终于把这些战舰给修理好了，剩下一艘没有修好。那到了城堡时代，大家都在开农。哎呦，结果葡萄打出了特殊战舰啊，这个叫什么卡什么帆船的，卡拉维尔，没错，卡拉维尔帆船。它这个帆船的血量啊是稍微多一点点的啊，跟那个火战船比的话，那应该说是因为它本来就有这个天生加10%的血量优势，所以葡萄牙在海战也是算能用啊。有到不能用，而且我是觉得在火战船对决的情况下，葡萄牙人的火战船更强一点，毕竟血量多了大概12滴啊，10%啊。那这个卡拉维尔战船，它是有点像弩炮战船，可以穿透大量战舰，但它要拿来当主力，我是觉得用起来还没到非常好用，但是它打整群的这个自爆船的话，哦，那就很好用了。跟弩炮战船对射的话，只要散开来的话，亚美尼亚人这边是会打得赢的。好，这边有老头招降，但是还没帝王时代，老头的招降距离实在是太短，第一时间把前线的战场给炸掉了。这边要保留下老头的数量。OK， 点下了银冠技术，亚美尼亚人自爆船可以增加24%的爆炸范围了。
来看一下这一波的交换啊。哇，这边战船数量非常多，12艘。OK， 那现在葡萄牙有这个海战的优势了，那待会就可以直接把说明岛运到岛上，开始采这些矿产了。好，这边强化教堂，稍微反击回去。OK， 补下了航海技术，增加一下横船的防御跟移动速度。好，停下了三级射。那亚美尼亚人的海战啊，主要还是要打这个弩炮战船。我刚刚开头有讲到，毕竟他的战船是有多额外一发伤害的，打久也是会有优势的。但主要他的关键啊，还是要打这个自爆船。所以这边就会很好奇了，亚美尼亚人的自爆船要怎么穿越卡尔的卡拉维尔帆船，怎么样穿过去打得到呢？这个就蛮看控兵的部分了。好，这个强化教堂还不错，里面有4个圣物，好，配一只村民，伤害来到了0+4啊，剑士数量非常多。OK， 但亚美尼亚人这一次完全避战，反正葡萄牙这里还没有转出火炮战舰，好，就先暂时不用担心。哦，结果还是转了火炮战舰，哦，还点下精锐卡拉维尔战船的升级。这个是战船，叫帆船。好，火炮战船出来了。那葡萄人虽然有火神枪这个科技哦，让自己的火炮战船可以有吃到弹道血的效果，但是他不像西班牙人哦，这个弹速这么快哦，所以虽然能吃到弹道血，也不一定能砸到对手，可能对手就直接逃离射程也说不定啊，或者是也有打歪的可能性，只要稍微抖动一下。哇，这边聚在一起，卡拉维尔帆船伤害太高了，直接串烧掉。我们回头看一下刚刚这一波交战啊，这波交战看一下哦，这个上方的战舰全部集在一起，这个就是卡拉维尔帆船最想要看到的画面啊。哇，这个血量掉得非常快，从3900滴瞬间变成2000出头的血量。哇，结果卡拉维尔帆船只减了1000滴，这个千万啊，不能跟卡拉维尔帆船正面硬刚哦！哎，这个太惨，这个窄口真的是卡拉维尔帆船的优势了。好，那这边亚美尼亚人转出了投石车战舰。OK， 投石车战舰亚美尼亚人也是有这个优势在的。好，这边用投石车稍微反击回去。然后我都叫他投石车战舰哦，最主要是因为他这个名字有点绕舌。德罗蒙战舰，德罗蒙战舰，那它主要是可以投石，当投石车来用的。亚美尼亚人的投石车战舰呢，这个是可以增加射程加一的，点下这个银冠几乎之后，这射程可以来到12+1。好，后方老头招枪下遭到了一条火炮战船，还不错，老头有点下印刷技术。后方战舰也是想要包夹过来，想要歼灭亚美尼亚人这边的本队。那亚美尼亚人已经升级好了自爆船的升级，直接冲到了城堡下方，然后把这个出兵点给压制住，但好像不太行。投石车战舰虽然有点多，哇，这边砸到自己。好，但下方的城堡终究守住了。下方使用老头偷偷招降火炮战舰的策略是很不错的。好，等一下骑士思想，然后再补些老头到左侧防守。上方部分继续使用战舰挡下。好，点下了砖瓦技术。好，这边撒石车，一直撒一直爽，哇靠，撒烂。好，左边战舰两边互打。
好，现在兵分两路，但葡萄牙这边有个问题了，他拿到优势却没有去岛上开采这些资源，这样的话其实不太好。他也可以先从这边开始偷偷采矿，毕竟自己有优势的情况下，要赶快去拿下矿产会比较好。好，后面把自己的渔船给删除掉，现在不需要肉了。肉类现在这么多也不知道干嘛，那你可以把大量的农田哦，去转出伐木工哦，或是直接上岛去开采这个黄金了。好，那葡萄牙发现兵分两路不太好，开始把所有的军队聚在一起。岛上天空熊在骚扰女村民，太过分了，天空熊，你实在太无情了。好，从车撒了一波，哎呀！又被躲掉了。啊，这边看到可以弩炮战船哦，它除了下方那个弩炮之外哦，天空中还有一些小小箭矢在飞哦，那么就是亚美尼亚的战舰的额外伤害哦。所以数量一多哦，就有点像是维京人的那个工兵一样的感觉，所以它的伤害值哦是有点猛。但是卡拉维尔帆船它的远防是有增加的，有可以增加一点装甲坦度。这个引关技术双防加一还不错，哇靠！这个投石车撒下去，直接扫了大概十台了吧。当然，亚美尼亚的关键哦，是要配弩炮战舰哦，配上这个夺罗蒙战舰啊。投石的战舰伤害还是非常的优秀，不管在陆战还是海战哦，投石车伤害都是蛮好的。啊，原来你现在才补啊，船坞，那船坞有点慢补了。船坞这个科技呢，是可以增加舰队的移动速度的。我觉得好像有点慢啊，1.43跟1.46、1.64。好，这边直接被撒掉。好，要不要按一艘运输船了呢？哇，结果亚美尼亚人并没有出太多的战舰啊，而是直接不是没有出太多自爆船。而是直接用这个战舰哦去压制敌人。毕竟这个德罗蒙战舰哦，它攻击范围哦比这个弩炮战舰还要长啊。弩炮战船的话是11点，那德罗蒙的话是13点，多了两个射程，可以在后面安全的进行输出。前方就有这个弩炮战舰进行攻坚的动作。亚美尼亚人呢攻城会比较麻烦一点哦，遇到敌方城堡一定要用自己的德罗蒙战舰哦去攻城才行，因为他是没有火炮战船的轮敏。好，这边撒一下。对于海战的部分，亚美尼亚人遇到桥盾就很麻烦。哎呦，这边自爆船炸了一波，炸掉了一大坨。来了，亚美尼亚人最大杀器。自爆船登场了，哇，这一波果然要拿到关键的胜利还是得靠自爆船。好，这一波自爆船打得非常漂亮。好，开始要把左边的海域控下来，赶快上岛去挖石头或是黄金的。待会如果有石头的话，这里一定要补一个城堡防守下这里的牧区哦，因为北方群岛这张地图哦，每次打到后期哦都会断木哦，所以岛上自己的木头能挖的都要挖干净了。所以这里一定要补个城堡稍微防守一下，顺便控制一下左边这一片海域。那如果你盖的太外围的话，对方又可以用这个巨型投石机拆除，所以这个盖的距离也不能太远，不能太近。除非你有决定性的胜利，可以用战舰去打掉对手的话，反正你可以盖近一点是没有问题。好，结果葡萄牙直接一个攻坚动作开始，在岛上建立起了自己的根据地。亚美尼亚人突然被一个杀措手不及，后方怎么突然有一根城堡，而且三巨头、四巨头已经架了起来，中间再补了一根城堡。虽然岛上没有太多的防守火力在啊，
好，这边德鲁蒙战舰好像卡弹，怎么不会撒石头呢？哦，打出来了。哇，这根城堡好像被盖起来，但是战舰的部分已经歼灭掉了葡萄牙的海军火力了。好，左边还有一小队过来，中间这里有一队。中间这根堡盖起来会被扣农田，但还好这个是打海战啊，打海战被扣农田是小事、啊。只要自己还有木材跟黄金，我就可以转出战舰开始反击回去了。好，这里转出了一些肉马。OK， 哎呦，这边又稍微反击回去了。这边的战舰，那这边战舰可能还是要挡一下、哦，避免被对手来战舰支援后方这里。好，那现在画面有点乱，前方跟后方都需要防守跟进攻。前方的战舰现在没有事情，全部集结到中间位置，准备要来上岛开始挖石头掩护一下。中间开始补了一些马厩，葡萄牙开始出了肉马，要来上岛砍村民。好，最后这一台，哎，巨型投石机没有控好，直接冲到了城堡的射程范围里，居然没有架起来，这个不知道是不是 bug， 它有时候会有这个情况出现。OK， 但是亚美尼亚人刚刚已经有点下了救赎思想，招降工程器跟敌方建筑物相当快速，中间这根城堡可能需要花一点时间才能解决掉。但亚美尼亚人中间采矿的优势已经没有了，岛上村民已经消失了。现在亚美尼亚人有这个中间矿岛的优势，中家里的问题只要守住我，问题就不大了。好，对方葡萄牙是转出了轻骑兵，这边村民先赶快往下跑。那可能要转一些复合弓箭手，或者是要转一些枪兵，或者转骑士出来防守也可以。好，那亚美尼亚人这边是转肉嘛，这边黄金不多，先上岛挖个一波黄金的。好，那现在亚美尼亚人要赶快沿岸骚扰对方的牧区哦，这里呀、啊，哦，还有这里啊，赶快去骚扰一下。那由于我们是上帝视角的关系哦，而且他还需要一些战舰哦，往回家里防守。哇，这边大量肉马想要去直接攻击掉后方的工程器，这边战舰没有办法来支援，这边用肉马防守有点困难，后面补了一根城堡进行最后的防线。好，肉马还在追逐。好，这边开始攻击到了葡萄牙家里的经济了。哇，这一波肉马太多了，夹不住。巨型投石机被拆到只剩下一台，这里直接爽赚800金。葡萄牙这一波的反打打得非常好，那亚美尼亚人也是转肉马，肉马互打应该是还行，而且城堡已经盖好，这根堡是被硬生生买了出来了。好，这里补下了几台巨型投石机，准备要来去把这个强化教堂给拆掉。啊，自己要补一个修道院吗？开始偷黄金，真的补了一个修道院。你的生物剑我用一下，没想到可以到看到北方群岛这张地图，可以看到偷生物的画面。OK， 下方牧区这边控得很好，葡萄牙人的村民数开始也在下降喽。只要海战一打输哦，那个沿岸地区就很危险。但没想到这边成功让葡萄牙登岛成功了啊！成功变成一个登岛狼。上方的战舰呢，来到了七个码头，看来要回归海战。但回归海战是需要黄金的，所以我这里不确定亚美尼亚人，不是葡萄牙人要怎么打海战。而且这里也没有补下港湾大商战。现在要补港湾大商战的话，也是有点为时已晚了。因为港湾大商战呢是需要黄金跟石头的，那他现在这两个资源都非常稀缺，只剩下木跟肉有在继续生产。对，这边可能还要靠下黄金啊去做反打动作，岛上的修道院。好，上方有一根城堡稍微可以挡住。但是这边落马数量有点夸张，32只啊！哎呀，好，亚美尼亚人这边肉很缺的关系，赶快撒一些农田复耕一下。虽然自己有海战优势哦，但是并没有去捕渔船。其实这里可以捕一些渔船，增加一些肉量。赶快回头试一下撒西米，增加一下 DHA， 好，也是不错的。好，这边撒石，差点撒到。
神明神旅没有印刷技术，好，但是还是硬招，补一下之后再招降。好，亚美尼亚人的家里是一片狼藉啊，但是中间已经开了一个城镇中心，中间的岛上资源一直有的话，城堡只会越来越多，不会越来越少。好，亚美尼亚人补下了一些枪兵。好，海战重新在右上方重新开打。哇，他这边硬生生挤了一坨战舰出来，然后把亚美尼亚人最后的战力哦给打倒。但是最后亚美尼亚人的战舰数量还是非常的多，而且这边是一个海战的窄口，这个窄口要是没有打好，亚美尼亚人可能会被反杀。那这边要补一些自爆船会比较好一些哦。不知道现在出卡拉维尔帆船的话，最好的窄口就是打这个地方，对方一从这个海口进来，就直接用弩炮战舰，这个卡拉维尔战船直接串烧。但是他这边出的是一般的弩炮战船，所以他会更需要在这个地方让对方全部战舰在这边展开才可以打出优势来。好，这边看一下洛马互打的状况，然后被洛马直接上前，但是亚美尼亚人没有点三攻，葡萄牙这边也没有三攻点下，两边都是缺了三级共伤害，但是葡萄牙有这个三级马凯的优势，坦度的话比亚美尼亚人好上一些些，而且刚刚的重装长枪兵并没有上前哦，亚美尼亚人单纯在前线击溃了对手，并没有往后逼低对手的意思。好，但是自己有石头的优势，赶快补一些城堡在后方防守。好，前方大量的落马过来，那这边落马要不要往前去抽塞？那是一个攻防战的部分。好，战舰突然从上面突袭了进去，但好像是亚美尼亚人被吸引过去，并没有碰好，上方战舰可能会损失殆尽，完蛋了，亚美尼亚人这一波可能会全部下水饺。哇 ，BBQ 了。好，家里就用巨型投石机反制。亚美尼亚人由于后期工程系非常不足，只能用巨头反制，但是自己的老头是科技全满的，那这边用老头反制火炮是相当正确的选择。好，撒石 ，OK， 撒掉了一台巨型投石机啊，撒到四个人，哇，血量掉很多。但现在有骑兵了，有骑兵戳落马是非常快速的，但是遇到城堡还是稍微有点担心，又撒了一波，哦呦，落马血量掉很多。好，这两台投石车战舰可以攻击城堡，对，就是这样子。好，葡萄人这边点个印刷技术招降一下德罗蒙战舰也可以啊，但是要小心对方这个操控的问题。好，结果换亚美尼亚人这边登岛想去挖木头，但是被葡萄人抓包，这边想要盖城堡也盖不下去，这一波交换亚美尼亚人可能会有点尴尬，这个城堡一直敲不下去，可以敲吗？哇，罗车在里面搞事。好，地基敲下去了，但是村民全部都在发呆，这一波村民可能会死伤非常多，运输船要不要来救一下村民呢？好，正面部分还在打，右边的战舰呢也是重新集结一波。好，葡萄牙这边的反击打得还蛮不错的，但家里的生物并没有办法去拿回来啊，现在还是靠着敌方的四生物在过活。亚美尼亚人现在已经断木了啊，现在急需木头才可以把这个战舰给继续量产起来。难道这一把有机会让葡萄牙翻盘成功吗？葡萄牙现在也是面临断木的问题。OK， 这里。弩炮战船开始慢慢少量的产出来。好，敌方从上方开始入侵过来，左边补下了一根新的伐木厂。好，多罗蒙战舰投石车撒下村民，哇，好痛，这边想要偷伐木，但是被抓包，村民可能会损失殆尽。
左边这个城堡还是没有机会，又拉了一艘村民上岛想要偷挖。我看亚美尼亚人直接上岛挖黄金，用买木头方式会更好吧？船难，上船里面的大概有12只的村民直接消失，亚美尼亚人村民只剩下84村，但是葡萄牙这边更惨，只剩下31只村民了。啊，这个是什么焦土战？木头已经完全被撒干净了啊，被拔干净了。这边左边这个城堡也没有办法盖起来。哇，这里再补一个码头。这个补码头是什么意思呢？有点看不太懂。哇，岛上的骡车可能要被拆光了。好，葡萄人还有最后的希望吗？现在自己有4胜5的优势，这根城堡可能会倒，大量长兵在前线防守，欧马不敢轻易上前。好，拉回本队战舰回首，只要能歼灭岛上这一波的势力，就可以拿下葡萄牙了。葡萄牙在家里也是努力防守当中，木头动物有机会可以挖了。上方的战舰继续给码头压力。OK， 好，这里买卖一下，想一捆木头是74块黄金的样子，还是80块？79块黄金。OK， 抽掉了修道院，4个圣物喷了出来。亚美尼亚人这里应该是可以反攻成功的，在原地补了一个强化教堂。好，葡萄牙人把最后的火力聚集在上方，联络马也是开始且打且撤退了，然后跟对方的枪兵避战。好，现在亚美尼亚人在岛上也是偷偷开始进攻哦，这边存了一些资源，买了一个港湾大商战出来，开始打无限资源战术。但是面对对手即将登岛的一个结果，这港湾大商战看起来是没有办法持续应援的。完了 ，BBQ 了。左边这里村民也是被轰烂，伐木工只剩下15只。现在亚美尼亚人村民数补到了100村，村民开始慢慢回农一下。岛上的洛马还在努力，这里要预判一下洛马的预计吗？哇，这里没时间控战舰，反而是对方洛马看到，哎，岸边有战舰，赶快去掠夺一下。哇，这个被投石车战舰砸掉了非常多的洛马，上方的战舰也是再次被逼退了回去。这边只要打手势就行，主要进攻打这个地方。但这里村民好像被解决掉了，盖到 94% 就没有继续盖。这边让葡萄牙人有个喘息的空间。好，下方城堡居然盖好了，这里牧区稍微能挖。这个是声东击西战术吗？这个城堡是个幌子，它在下面才是主要的挖木头的重点。好，岛上的黄金也快要挖干了。好，这时候亚美尼亚人就补下了护卫技术，想要在这边补一根城堡。那个城堡应该是能盖得起来。OK， 上方这一块海域拿下，战舰全部歼灭，葡萄人战舰只剩下最后这两艘。这里买卖一波，虽然现在无限资源，想要买石头，想要可能再买出一栋港湾大商战出来。OK， 这边一上岛就被洛马拦截，有这可能性吗？打这个港湾大商战回农一波。这个资源不知道等多久，好像亚美尼亚人是世界最有钱的，黄金块来到4000，但是没有木头。太狠了，亚美尼亚人，你实在是太无情了，无情的采矿机器啊。OK， 卡布奇葡萄牙人终于打出了GG，最后战局呢是193兆的卡拉维尔战船，卡拉维尔帆船对上178只的弩炮战舰，
来看一下统计资料，统计资料是亚美尼亚人获得了非常多的资源胜利哦，将近赢了20000多啊。那军事方面呢 ，KD 是1.04哦，也没有非常的优秀。但海战的关键哦，果然还是这个自爆船。亚美尼亚人自从出了这个自爆船之后呢，这个葡萄人的战船就有点溃不成军的感觉。那在上方重新集结有一波新生海军军士，但是已经没有足够的黄金了，去阻止对手在中间挖这个战船出来啊。最后想要打这个港湾大商战，但是却没有足够的资源盖出更多的港湾大商战进行开农啊。这一点呢，葡萄就会可惜了。不过他一开始就要这样打的话，那应该城堡要少盖一点，然后把这个港湾大商战呢，可能在帝王时代初期哦，就要把一些村民删除掉。啊，开始打这个港湾大商战的资源战术才对的，感觉上是流程出了一点问题啊。他的思路并没有错，但是流程出现了一点问题。后方呢这边有这个战舰呢，继续登陆嘛啊，这边有些战舰掩护，让他登陆成功。这一波打得非常漂亮，让亚美尼亚人一度差点把村民给断光了。但中间这个地方终究还是个大问题啊，毕竟没有海战的支持，中间这一块黄金区域只能让亚美尼亚人挖好挖满啊。那如果真的要打到这一步的话，搞完大商战就一定要势必哦早点下会比较好。反正葡萄也没有想到自己会打到这么久啊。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咯，各位拜拜。